这里是找到的冻鸡啊，现在要把它烹饪了啊。看着啊，倒出来。哎，多些哦，比上次多吧，比上次多些。我姐明天就回去了啊，所以今天晚上可以多吃一点啊。光给它炒菌子。先把它清理一下啊，这个洗就麻烦了，这叫什么姐洗啊？姐你妹，我把洗。你洗啊？没人讲我洗有虫的哈。上次我洗的，他们吃到虫了。这次都叫他们自己去洗。洗要掰开洗耶。是溜是溜的。要不我不要。有点伤水了。那有什么钱？有不能打的，刚说。那他不是搞出这来生刚说的。啊对，然有断到都是大片哦。枸杞吃这长满的菌子。那是没生，那都生那你，那就别人都赚不到。嘿嘿嘿，看俺皮条呢。就抓这个最大的这个公鸡啊，你看到英姿飒爽，却不知道等一下要下锅了。就抓这个。为的那你天天在天上看。等几个。好家伙！交给我老爸啊。把那没成了啊！一天在夸张。你几斤？啊，那有次嘛有，我有5斤多。养了好久了1年了。？1年了。你叫好子菜子。到路径就推看看的。我老爸他们硬要把这个鸡称一下啊，说的4、5斤，说的7、8斤，一称就知道有多少斤了。称之前啊，先把它眩晕啊，这是晕激素。好，它已经晕了。6斤。6斤。才到的。明天我老姐他们就回去了，所以弄了一只鸡。今天也是到山里专门找了菌子。文丽，上称称样子。他来的时候是39斤。那我称了，不要维持了。你42斤。你还是长过2斤啊？那来找我得几天？得半个月呗。就是这样嘛。长过2斤，好了，得2斤是2斤。阿妹还要称。没乱称的，他要称。你再乱称。人家没称。乱称丢了，这是。大只大稳没得。没得，23斤。23斤。20多斤。鸡已杀好，开剁。下鸡肉。哎，炒得好，炒得好。放起来，鸡冲着你放掉去。嘿，哎呀晃！好，来，看到就有炒。生姜。炒香了啊！现在可以加水了。好。不要晃。对。慢慢炖啊！今天都搞饿了。煮好了鸡肉就下这个平锅啊。今天辛苦一天的劳动。放开的吃菌子，那天讲给点2个锅上点没上点。上了。要有家。煮好了啊，就下点那个大蒜叶进去。
哈，开放啊！这锅子相当一种吹啊，你吹炸了。那不是这个等一下你都吹人家等下来起来了。多吃2杯，今天把了火了。搞点汤啊。别去这都。这个啊，就这么搞点拌起来吃。搞点汤。拿这个大碗吃饭就可以，来连汤带菜一起拌，拌起来就开始炫啊！妈妈，你给他搞点菜了去。大的快点拌到那。就是我们自己摘的木耳。干硬的就是肉。怎么样，味道？不辣吧？会吧？我第二次。这里是我们翻山越岭啊，要找出来的美味啊！再配上那个5星级大厨给你们蒸，绝对好吃。干杯！别回来。哥哥辛苦了，来，翻山越岭去，呀，走得惯了。大锅。干杯！这么大碗饭，快被我炫完了啊！想不想回去？下你不是不想回去吗？下那你夏天准不准来呢？转想不想来呢？夏天？下小时候我一定回去啊，总是哭啊，现在长大了啊，明天要上学啦！明天要上学啦，读完书放假然后再过来啊！拿一包大米啊！一车来一车去啊！大宝拜拜，拜拜。你没有我，没要你了。我先拜拜啦，回家啦啊！大宝拜拜，下次再来。我拜拜，早好呀。拜拜了啊，拜拜。然后我这边就送我老姐他们去集首去了啊，然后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